有请主持人涂磊。真情致谢，重新开始，谢谢你来了，欢迎来到重庆卫视，谢谢你来了，我是涂磊，欢迎我们网上的所有的网友们和电视机前所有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你们。本栏目由三合一新方法养护骨关节营养屋骨比例赞助播出。参与节目评论，报名参加节目，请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，关注谢谢你来了官方抖音号和快手号。我们认识一下三位老朋友，他们分别是心理专家北辰、媒体评论人石树思、重庆卫视主持人柴子路。好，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节目。在跟他认识之前，我就是一个日子过得挺昏暗的人，对生活没有什么期待，以后也没有什么打算，就感觉这个世界上有没有我都一个样。遇见他之后，我感觉生命有了光，觉得自己挺幸运的，可以碰到这么好的女孩子，愿意把我从以前的生活里给带出来。掌声有请被致谢人周露星。吴晨好，啊，你好，三位老师好。啊，这期节目的主题是说谢谢你把我带回现实世界，是吧？对。啊，啥意思啊？带我男朋友走向光明。他是1.8米，嗯，健身高，差45公分啊。嗯。啊，那性格相差大不大？最开始的话有一点点大，年龄也大很多。就大年龄大多少？大7岁半。你他跟你之间哪都差得挺远的。是是的，是的。所以找到一个比自己高的男朋友是高兴还是不高兴？怎么来说呢？没想到。没想到。我以为我这辈子找不到男朋友。对，我就想看他们俩之间的战争最后是谁胜利，就生下来的到底随他还是随他，你知道吧？到时候一定会跟你说。掌声有请致谢人蒋毅。涂磊老师好，三位老师好。嗯，请说你吧，你为什么来道谢？谢什么？钱的话，我是一个宅到极致的属于那种人吧。啊，你是重庆人吗？老家铜仁的，重庆的。对，你也是吧？是啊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是个很宅的人。哎，对。宅到什么程度？我可以在家里待好几个月不出门。干嘛呢？就在家玩，打游戏，就看小说、睡觉。吃东西怎么办？吃东西的话就很简单了，就下个面条就完了，一天两顿，吃完了就要么玩游戏要么睡觉，其他的事都不干。不干。那你活着干嘛？所以说那个时候就是感觉世界上我这个人就是可有可无的那种状态。 你没谈过恋爱？谈过一个，但是的话就是网恋结果嘛，不太好。你刚才简简单单的说在家里面就宅啊，你先简单的说一下你的生活是怎样。人就是在家的嘛，一天没事的时候在家玩游戏，一玩就好几个月。有工作吗？工作那个时候就是做游戏代练。玩游戏疯狂到什么程度？玩了2天2夜那个样子，然后过后身体方面的话有一点长期那种熬夜的那种嘛，就是身体有点不舒服，可能那时候好导致在那一直玩的时候就在那位置上直接给晕倒了。玩游戏玩晕倒了。对，那个时候还是做旁边的那些同事发现了，就给我喂了一个葡萄糖，好过缓了大概有个半个来小时左右才缓过来。有朋友吗？玩了好多朋友没有吧，反正就是普通朋友的话就是从类似公司。不出去看个电影啥的？一般不出去，他们叫我的话我就会要相个亲啥的。相亲的话那个事情那是我爸妈的事情，我同事也不会给我介绍。哦，你就感情是空白。对，完全没谈过嘛。那个时候18、19岁那个时候，哦，就玩游戏的时候认识了一个姑娘嘛，结果就是属于那种她把我给骗了嘛。我就突然想起一句歌词，她
有魔法吧？他怎么骗你的呢？那时候就是玩游戏比较小，又是第一段感情，然后就很认真，就无条件的那种相信他。啊，网络上谈了有三年嘛，啊，过后就是他中途我提过很多次去找他，他就一直不准我去，因为就是这种两地隔得太久了嘛，我可能有点扛不住了，我就背着他，我偷偷摸摸的跑过去找他。两地隔得太久，还是从没见过面？从来没见过面。那就不叫两地隔得太久。啊，那叫痴心妄想啊，可能特别想见他一面的那种。嗯，好，结果我就偷偷摸摸的坐飞机跑过去找他嘛。那个时候呢，本来下飞机的时候心情还是很激动的。那是。到了那个地方呢，才看见一个小女孩跑在他身边叫他妈妈，想死的心情就有了吧，就属于那种，感觉整个对爱情的幻想彻底破灭的那种。所以其实你男朋友是有点儿。憨憨的啊，对，你们家人不想着改变一下你这种消极的生活吗？他们也尝试过改变吧。尝试过什么改变？就是给我介绍对象啊，或者说找个人之类来管管我之类的。毕竟那个时候我跟我家里的关系的话就比较僵硬嘛，动不动什么时候就容易吵架。哦，跟爸妈关系的话是处得不太合得来。那给你介绍对象你不愿意？对，要不就给我介绍对象让人管着我，要不就给我换个工作让别人来管着我。嗯，但是这种情况都是以失败告终。那就给你介绍一份工作了。跟我也说过很多工作，但是的话我都不想去，不想接受人管。最开始的时候是去数控车厂里面打工嘛，就那个时候就是因为一些事情导致那个车床的那个零件不好，那个时候就自己很生气，而且加上厂长又在旁边一直在那唠叨，就听着很上头，暴脾气一下就上来了，差点把厂长给打了。好，那个时候就被厂里给开除了嘛。就你跟你家人关系不太好是吗？嗯，对，那个时候关系不太好，现在的话挺好的。啊，那个时候不好到什么程度？不好到可以三天一小吵，五天一大吵，吵厉害了过后就摔门而去，就直接离家出走，然后去网吧玩个通宵。第二天等我家里人上班去了过后，我自己再回来睡觉，不想跟他们再激化这个矛盾，所以说就一直选择逃避他们。为什么会跟家里人关系不好？是从小养成？小时候是跟着爷爷奶奶长大的嘛。你说。2018年的时候我被骗去做直播，然后别人就觉得我长得好看嘛，就让我去。谁这么没眼光？哎呦，还好几个呢。哦。然后就让我去做直播嘛，然后那时候直播的第一天，然后他就来看我直播了。啊。然后就一直陪我聊到凌晨，然后持续了好几天。那说明你直播间人不多嘛，要不然你怎么可能跟一个人聊很久呢？他那个时候直播间就两三个人，根本没啥人。你怎么就成为里面的两三个人当中最虔诚的一个人呢？那个时候你挺闲的。确实是挺闲的，这是一点。然后还有一点呢，就是他在那里直播，我又看着他一个人无聊，我自己也无聊，然后就想聊会天嘛这种。你以前没看过直播吗？看过。那多少漂亮小姐姐直播啊？不是，那个时候人家漂亮小姐姐的话跟我又没关系，我跟她。你的意思是她不漂亮了？不，你这话是你说出来的，你不要套路她好吗？她哪里来的魅力让你在她直播间待那么久？有相同的经历吧，最开始的时候只是平时聊聊家常的话呀，这种，她直播也没几天嘛。就你刷礼物了没有？没刷，我那个时候不刷礼物。那个时候你通过直播间看得出她的具体身高吗？看不出。他说了自己的具体身高吗？他那个时候就虚报吧，自己说自己1.45米。他有的时候会站起来拿个东西什么的，就会看见他的身高比例不像那种1.45米的人。你们俩聊啥呢？就平时聊聊什么家常啊，或者说聊不是你打字得累死，他用嘴你用手啊。我那个时候是属于什么很闲的时候，凌晨嘛又没啥事儿，他呢就直接拿嘴说我自己就打的就没事儿。聊了多久？聊了大半个月吧，差不多大半个月。他直播的时候是直播了15天，过后的话是加微信聊的。嗯，聊了15天之后，聊到什么程度了呢？才加的微信呢？直播其实没直播几天，我大概就直播了1周不到。被开除了？没有，我觉得太没意思了。那谁提出的加微信呢？那当然是他了。啊，你为什么要提出加微信？
那个时候就感觉聊得挺开的。万一他也有孩子呢？哎，那个时候根本也没抱着这个想法，只是说当个朋友这种。我才不信呢。那个时候真没想法。如果真是普通朋友，没任何想法，是不会想加微信的。你们又没有工作上的联系。那个时候就是聊了有那么几天了嘛，就感觉是、啊、肯定是聊得越来越好，有想法才加吗？你是不是另有所图？对吧？然后我不知道，可能会有吧。但是的话，我那个时候是心态是属于那种什么，有点想确认一下他那个身高这方面的事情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跟我是没啥关系那个时候。但是的话，我就是很好奇的，处于一个好奇的心态。那确认了身高又怎么了呢？就感觉他个子小小的，好乖，好乖，嗯，很乖巧。在一起聊天聊了很久了，过后他那些感情经历给我讲。他讲了什么感情经历？他那个时候就是因为身高这个方面嘛，去那边他前男友家里的时候，被他家里人给嫌弃了。嗯，好，过后就是那边也没什么家里人嘛，就自己一个人也跑去。所以你心生同情？对，觉得跟自己的情感经历一样，两个人都是倒霉鬼。对的，都是倒霉鬼。但是呢，他那个时候呢又是特别开朗的一个人嘛，就是什么事情就开得很开。所以你就想学我也怎么开朗。嗯，对，是吧？对，你看我帮你圆的多好。那谢谢涂磊老师啊。加了微信是吧？啊，对。那加微信之后怎么着呢？见面了是吧？啊，对。谁见的谁呀？他那个时候上班，我跑过去找了他。嗯，跑过去见的第一面的时候，他就是出来的时候他没看见我嘛，我就故意躲起来了，让他没发现我。你躲起来干嘛？我就很好奇，我想先看着他到底是这个身高有没有谎报。我在他背后嘛，就看着他很可爱，我就一个手就直接放上去了，放在他头上。啊！我都懵了，太欺负人。哪个男孩子见一个女孩子第一面就摸头的？那应该怎样呢？那就打个招呼。啊，所以你就仰起头来给他打了个招呼。对，然后就发现他真的有1.8米。你也对他的身高抱有质疑？肯定啊，男孩子嘛。男孩子怎么？1.71米也觉得有1.8米，1.75米也觉得自己有1.8米，然后就觉得他虚报了。对，我就觉得他没有1.8米，哪知道见面哦。所以你高不高兴？哪能高兴起来呀？为什么不高兴呢？就普通朋友只是见个面啊，都想的都是重庆的嘛。你经常跟这种普通朋友见面吗？就他一个。对呀、啊，还是心里面抱着一定的期望嘛，看看聊聊看嘛，行不行嘛，对吧？被你发现了。嗨，你看我多聪明，我们俩都讲起相声了，所以就谈了。什么时候确立的关系？2019年1月份。见面之后大概多久？大概几个月。怎么就好上了呢？不是说都普通朋友吗？第一眼真的对方都没瞧上。嗯。然后后面回去我就想着他可能觉得我没有1.45米嘛，然后就可能不会再聊天了。哪知道回去越聊越嗨，越聊越嗨，那家伙整一宿聊天，也不知道聊啥，反正就聊尬聊。对，然后越聊越嗨，然后后面就关系就会近一点嘛，就后面他就会给我做饭。笑啥？做饭笑成那样？我不会做饭嘛，我完全不会。所以是谁提出要确认男女朋友关系？我。那他有改变吗？有啊，很大的改变。然后首先就是外表，他的外在，他从原来好多东西都不穿的啊，阔腿裤也不穿，然后鞋子不舒服也不穿，然后衣服不好看也不穿，但他觉得好看，我觉得不好看啊，然后反正就是很多都不穿。衣着上有改变？对，比以前精神了。这是以前是吧？以前那个时候不修边幅的是吧？那不挺好的吗？不好看呀。现在也不好看。情人眼里出西施。这不挺好的？多吵啊！你看。这是改后。啊，这改了以后是吧？对呀、啊，没区别吗？哎，真是有区别。这可大了。啊，这是有很大的区别。有女朋友还是不一样啊。然后他现在都会主动说啊，你帮我搭衣服嘛，你搭的好看啊。对，还有什么变化？原来很宅嘛，然后后面他就会跟我出去玩了啊。就是原本他可能一个月都不会出门，甚至几个月都不会出门，然后现在的话，基本上他的休息都跟我在外面玩。你第一次带他去哪玩？去的三亚。哟，这个取景取得不错哈。来，两个人到这儿来，再看一下，摆个同样的姿势，我看看。
其实那个时候是这个样子的，我这边捧着他。来来，去吧去吧去吧，啊，不错不错。为什么第一次带他去天涯海角啊？就天涯海角嘛，带他去一遍天涯海角。比以前要开朗。开朗很多，因为会打扮了。对。还有吗？还有什么变化？还有变化就是跟朋友啊，他原本不是也不怎么交朋友嘛。嗯。然后后面就越来越多朋友，然后中间我们比如说去遛狗，最开始他都不去。去了也是在那玩手机，遛谁的狗？遛朋友的狗。哦。然后有一次我们七个人遛一条狗。七个人遛一条狗。真的，而且我们最开始不是他不愿意去嘛，去了也在那个旁边玩手机。嗯。然后后面我们就去的勤了，他就觉得他们挺实在的，就挺好玩的。过后我们去遛狗的话，就好几次，就是差不多从晚上我下班8点，从8点一直遛到凌晨2点。然后狗都累了，然后我们还在聊。真的，狗都遛了几波了。对，狗都累得吐血，在那儿两个人还聊得口沫横飞啊。对。感觉一个人跟变了似的啊。对，就。那他还打游戏吗？最开始打。啊。然后后来。改造了一下嘛？你怎么改造的？我记得有一次他骗我，他说他去加班，然后其实偷偷去打游戏去了，然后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，然后我就顺着他之前有去过的网吧，我找了差不多5-6家吧，前面的时候都没找到他，过后就在一个角落就把他看到了，然后我就坐到他的旁边，然后就一直把他这样盯着，就一直把他这样看着，就他那局游戏打完了之后他就把我带回去了，然后我就跟他生气，他也没跟我道歉，然后我就想着那你打游戏，然后他回来之后也没道歉，他就睡得好好的，还打起了蒲汗。然后我一二四掺过去，他那个时候是越想越气，毕竟我惹他生气了嘛，我在那睡就睡得贼香，他在那呀自己还在那气，他就越想越气，气不过就给了我一巴掌。对，打游戏这事儿还有什么其他的故事？就有一次他也是打游戏嘛，然后那既然要打游戏不爱睡觉，那我们就去健身房吧，因为刚好我也办了一个24小时健身的，然后我就凌晨2点就把他拉去了，经过这种往返的事情，他就好像打游戏觉得没有意思了，睡觉有意思一点。你是在绞尽脑汁的帮他去戒网瘾吗？对呀、对。你是把这件事情正儿八经当回事吗？还是说你只是随意的做的这件事情？为了他好。确实是把他当成了未来的丈夫的方向去改造他，是吗？那肯定的。啊，从此就改了吗？然后他不是打游戏吗？那就晚上陪我去遛弯，拍拍照，然后他就没有精力打游戏了吗？你为什么愿意接受他的改造？就是因为他那个时候跟我也说过吧，他感情这方面也受过伤吧，我也受过伤，就感觉像是找到了同类一样，应该说是我可以很好的相信他。他也带我去过很多地方吧，像什么三亚呀、杭州啊，还有成都。记得印象最深的有一次就是去云贵山嘛，那个时候他就是一时心血来潮，半夜凌晨2点多钟的时候就出发，走得很匆忙，什么都没有准备啊，过后就直接跑过去了。谁知道那天晚上那边下雨，而且的话山上嘛又比较冷，那个时候我就差点冻死在那里，就整个人就属于那种很惨的状态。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可以住的地方了，睡了3-4个小时，就第二天起来就是贼精神的，又兴致冲冲的又往山上跑去了。那个时候。虽然说过程挺艰苦的吧，后面想想的话结果还是很好的，挺期待以后都会发生什么情况，可以互相舔伤口。对，就很多话聊得到一起去。哎，对，他那个时候吧就是感觉他自己的话感情经历失败了，他就能很快的会再次站起来，我就挺佩服他的那这种精神的，就是那时候就感觉的话他就是他才是属于那个180的人，我是那一个135的，就很矮小，心灵方面的话就比较自卑。就有一次吧，我有一双特别喜欢的鞋子，就有点贵嘛，我一直舍不得买，但是的话那个时候我也没告诉他，
他会提前一个多月就给我把最那个生日礼物那些给我准备好，就有那么很大一箱子，都是里面的东西都是我平时随口提的但是我没有的东西，他就会留意到给我这方面的，就是给我把它给准备好，到时候一起就趁着我生日的时候直接送给我，挺感动的这些的事情。从来没有人对你这样？没有，反正对过生日这个事情的话，我只记得是在19岁的时候有过一次是生日，就是有生日蛋糕的那种嘛，那个时候还是厂里的同事帮我过的。好过其他的时候基本上是对过生日这个事情没有什么概念，就是可有可无的这种。就总是有了他你感觉这个世界好像有了色彩。对，就反正活得有点意思了。不至于像以前那么过得那么灰暗，就是因为有他吧，什么事情就可以两个人一起去面对。他帮助你改善了你与家人的关系吗？有，跟家里关系很紧张嘛，就是三天一小吵五天一大吵。他现在的话就会用各种方式来制止我吧，如果在打电话的时候他就会掐我提醒我，然后在家里的时候他就看着我那种说话声音开始往那高的方面走了，就之后他就会瞪着我各种眼神警告，不会让我再说像以前那么对自己父母。你以前跟父母的关系真的很不好。对，就是以前的关系，我自己性格比较刚烈吧，那个时候我妈也是个急性子，就像两辆火车一样对着开过来，她不让我不让她，就在那一直给僵着，谁也不肯低头。那你妈喜欢她吗？挺喜欢的。你妈妈以前给你介绍的人是她这种性格吗？介绍的话基本上是没什么接触，哪怕是加了微信的话也不会聊，反正就过年的那时候吧，他不是给我介绍了两个相亲对象嘛，一个在上午一个在下午，上午的时候他也去了，女方的那家长也去了，结果两方家长在那聊得开心得很，我们两个在那各自玩各自的手机，到最后走了我俩联系方式也没留，什么都没干，从头到尾一句话没说过。下午那一场的话是在过年那个时候嘛，他给我准备好了年货，提着那些东西到女方家里去吧，那个时候就是自己也不想谈，也是直接跑过去了，把东西提着过去到了他们家，直接东西放桌子上我就转身就走了。就是因为他们这种事情给我弄得太多了，导致我整个人会很反感，就很叛逆。那个时候就做了一件很冲动的事情，就是什么把那个电话卡直接给换掉，好人就直接跑出去了，两年没回过家，过年都没回来过的那种。那个时候他们也不知道我联系方式什么的，就只是通过我弟弟在那儿知道我这个人还在。你的性格一直很开朗吗？也不是，其实是培养出来的。对，因为我有很多爱我的人。我们以前在做就身高稍微矮一些的当事人的时候，都发现跟你有共同的特点。什么？其实内心从某种角度上来说是内向的，但是他们总是愿意在两个人的谈话当中打开局面，总是在与人对话的过程当中要刻意的表现出一些自信，因为他怕别人看出自己内心的柔软。也许从小到大就是这样的习惯，害怕别人以有色眼光来看待自己，所以我一定要自信一点，坚强一点，是吧？对，还好，因为我的家人嘛，他就会给我一直传输着，我们很爱你，我们全家人都很爱你，包括行为上啊，还有就言语啊，所以我自己本身是活在一个很有爱的家庭，但是难免出来嘛，就像走在街上，人家那种小朋友可能跟我高差不多，还没有我高的，就他会说啊，这个姐姐好矮呀，但是那时候只有我一个人的时候，我还是会很难过的，但是一回到家里面，就像回家充电一样。回到家里面完全不会想这些事情，如果跟我妹妹他们走在一起的话，他们就会把我挡着，然后就一直看他们。你有几个兄弟姐妹？我有一个妹妹一个弟弟。他们都是正常身高？我妹妹现在初三了，然后1.5米快1.6米吧应该，然后我弟弟是初二也1.6米了。曾经为自己的身高伤心过吧？肯定会的。是什么时候最伤心？小时候我发现我不长高是在初三的时候，所有人都在长，
就我没长。做操的时候我还站在第二排第三排，后面慢慢慢慢慢的我就站在第一排，就再也没动过了。不要忽视看小了一个身高问题。对，99%的明星虚报身高，尤其是男生，所以这不是你一个人的问题。我其实也有想过，就为什么这件事情发生在我身上，就甚至有人攻击，就是说我要是最难听的话是什么话，就是有一次我睡觉，我打开我的私信，然后有一个男的他给我私信说啊，你怎么还活着，你为什么还不去死。我当时因为这句话难过了好几天。这男的跟你什么关系？不认识。那你怎么回的呢？我回不了呀，人家是私密账号。然后我因为这句话难过了好几天，甚至就不想发短视频了嘛。然后我男朋友就鼓励我，然后我的家人也会鼓励我，就说大不了咱们不发了，然后大不了什么什么的，反正就是各种安慰我。在他之前我还谈过一次恋爱，然后身高1.6米，在一起一段时间之后有去见过他的父母，从电话当中最开始就知道我的身高之后就不是很开心嘛，他的父母就有点反对，但是就还是去见了他的父母。第一次去的时候呢，正常的家庭的话，自己儿子回来了还带着女朋友，就会做好吃的呀什么的呀，来招待一下嘛，毕竟是一件开心的事情。但是我去他们家的时候，第一天他妈妈并没有很开心，然后只是让我前男友给我下了一碗面条我们俩吃。然后在他们家大概住了1.5个月，然后中间一直就吃的面条啊馍馍啊这些，因为他们那边就吃这种东西吃的多嘛。有一次他家来亲戚了，桌子上摆的可丰富了，鸡啊鱼啊什么烤鸭呀、啤酒啊什么，之前我都在他家没见过的都摆出来了。之后回想了一下就觉得世界上最坚强的三个人，其中有一个人我们都知道，就手脚都没有的那个演说家。然后呢还有一个是什么，心脏是放在包里面的那个，他是一个电子心脏放在包里面，但他依然坚持健身，而且肌肉非常发达。另外还有第三个是永远生活在铁套子里的那个老人，用嘴巴咬笔考过了这个律师的学位和这个律师资格证。就是这些东西虽然天天这种励志的鸡汤天天在脑边看多了，这个看多了，但是当真正刷到的时候还是觉得他们生活当中一步一步很难。对，所以跟他比起来你根本不算什么。是啊，是吧，所以想了一下也没啥的啊。至少颜值还可以嘛。那你们俩在一起闹过笑话吧？有啊有啊，我有一次跟我男朋友出去超市买米的时候，然后我男朋友过去买菜了，我在买米，我在挑米，正常挑米，然后一个小姐姐她从后面过来提醒我说，小朋友不要玩米哈。然后我就跟我男朋友对视了一眼，就好尴尬的笑了一下，我就说我没有玩米，我在买米。还有一次就是他送我去健身房的时候嘛，然后那天可能我戴着口罩什么的，反正我男朋友牵着我，他说把健康码给我看一下，然后我们俩就对象都在翻健康码，然后给他看，看了进去，他来了一句，哟，小朋友还有健康码呢。其实呢，我们在做这种节目的过程当中都发现有个规律啊，但凡是身高啊矮一点或者身体上有点瑕疵的人啊，他在精神上都比较坚强。而有些像他这么身高个高的人呢，到晚反而是心里很脆弱。他们之所以能够结合在一起，恰恰是取长补短。是的。什么时候结婚呢？结婚的话，这个事情我们两个暂定是在过年的那段时间。家长反对吗？不反对。反对的原因是因为他个子。只是说其他的都还好吧，就是因为身高的这个问题也反对过一段时间。你父母呢？我父母最开始也反对啊。反对啥呢？他太矮高了，觉得他是个骗子。对，因为我第一次带他回去的时候，我妈说，妈这么高，我妈都觉得不搭，说实话。然后那时候就觉得他就是蛊惑我，是另有所图，然后还是说的我就是非得图他点什么。对，你有什么可图的吗？让别人，我也觉得没啊。对啊，就是。所以后来你们怎么争取父母的同意的吗？
我这边就是我妈妈看我们时间在一起挺长了嘛，也见了面接触了，觉得我们她真的是很那啥在对待我。哦，她做了什么呢让你妈妈感动了？我会随口一句话，她就会给我剥一下午的瓜子。跟她在一起之后我吃虾呀这些都是没有带壳的。哎呦，这到现在为止都是这样。哦，还有啥？还有就是在一起现在3年多了嘛，就他会坚持每天来接我下班。虽然这个听着没啥啊，但是我们那时候我们顾客都在开玩笑说，你们老板都没有天天来，你男朋友倒是天天在。你是干什么的？美甲师。他是怎么争取他家人的同意？就是他父母最开始不同意，然后就是因为个子太矮了，然后第一次去他家的时候不是很紧张吗？然后还谎报自己说有1.45米，在我走了之后他给他儿子说，妹妹怕没有1.45米吧。然后下次去的时候把我摁在那儿给我量身高你知道吗？就一量1.35米。然后我第一次去的时候我稍微穿了一点身高的鞋子，哪想知道去了他家要换拖鞋。脱了然后踩着拖鞋，但还好真的摁着你量身高。真的摁着我，那有点太过分了。就开玩笑似的摁。那他父母怎么接受你的呢？然后最开始不同意的时候呢，甚至叫他跟我分手这种嘛。然后后面呢，他在他父母面前就不会避嫌，就当着他父母给我缝衣服啊，给我吹头发，给我剥瓜子啊这些。然后他父母也看见他外形啊性格啊就各方面有所改变，就对我也很大的改变。所以后来就接受你了。对。你们俩觉得彼此幸福吗？幸福啊，肯定的。你们觉得彼此是对方的钥匙吗？对。有些人找爱情是找靠山，有些人找爱情是找长期饭票，还有些人找是找志趣相投，但有些人就像你们一样是钥匙。不，就人都是一开始看长相嘛，因为你一开始根本不跟他了解嘛，我怎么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呢？所以从基本审美上来说，大概率所有的人都想找帅哥美女嘛，你也是一样的嘛。但是他发现，哎，这个人身高并不高，不符合我们的正常审美，但为什么他身上总是有些东西让我感觉吸引我？倒相反是有些女生长得挺漂亮，天天皱着眉头啊，很做作那种感觉，我反而不喜欢。所以恰恰是这一点你吸引了他，然后后来通过慢慢的了解，他才发现你不光是心理上比他更阳光，而且跟他的家人相比你好像更了解他，更能理解他，更能开导他。所以其实你是他心里的一把钥匙，所以你会觉得我好像在他身边我是有作用的，我可以让他开心起来，于是乎你就有了成就感。你别看我1.35米，我做得了他家人做不了的事儿，我能让他快乐。所以其实你在他的父母面前你会有一种骄傲感，虽然他跟我才简简单单在一起1-2年，我却把他改造的跟以前截然不同。所以都是彼此的钥匙，我们每个人在爱人面前都要有一定的价值感。我有对方要的东西，他身上也有我要的东西，才能做长久的夫妻。好，我们来听听三位老师他们的分享是什么。我先说说小蒋哈，从小的时候父母都不在身边，是跟着爷爷奶奶长大的哈。哎，对。那在心理学的角度上来讲啊，我们在原生家庭当中，一个男孩子和母亲的关系，其实代表我们成年以后和自己的关系。就如果有极大问题或者断裂的话，你对自我的评估是失衡的。另外一个层面，我们和父亲的关系，在我们成年以后往往决定着我们和外界的关系，就是社交。所以其实你不仅仅是社交有障碍的，在那段时间暗无天日的这个网络游戏和宅的过程当中，其实你自己和自己相处也是有矛盾的，你一定有过很多瞧不起自己的地方，对吧？不知道未来在哪儿。但是恰恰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时候，哎，他像一个小萤火虫一样扑扇扑扇就飞进来了。那再回到小周这儿，也有一个原生家庭的非常重要的因素。你发现他一直说他只要回到家里所有的伤都会疗愈，对吧？得到了来自于父母和兄弟姐妹，也就是在原生家庭当中刚好你完全没有的他都有了。他不但有了，他还自己冒样了，我们说都溢出来了。让他虽然有1.35米的身高，但是
他的安全感十足，一点都不缺爱，甚至都多了，所以才能遇到你的时候他源源不断地给予你，懂我的意思吗？所以他就像一个小加油站一样，加满了你这个油箱，然后呢一起向前跑啊！祝你们幸福，谢谢你们了、啊、谢谢老师。二位好啊。哎，老师好啊。在这期节目播出之前，我想很多人肯定都会有这样的疑问，肯定会觉得你们俩不般配嘛，你这么大高个儿的怎么找这么一个小个子的。但是我在相信这期节目一旦播出以后，大家都会为你鼓掌说你好幸运呢、啊、怎么找到这么一块宝了。真的，他就是你一直想找的那块宝。嗯，对，一直想找的那一束光可以投射在自己的生活当中。因为在你遇到他之前，你就一直缩在一个壳里面，因为你一直觉得外面的世界特别的不安全。但是我并不认为你不需要那束光，你不需要那点爱。为什么你们会相遇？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注定的，你一定会找到他的缘分，因为你有这个渴望。还有呢，因为他没有给你任何的压力。其实你跟他两个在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或者是当你知道他身高的时候，你其实有那么一点点心理优势。是有。你没有给他造成任何的心理压力，他会觉得跟你在一起安全，因为他一直把自己锁在一个壳里嘛，锁在一个小黑屋子里嘛，就是没有安全感。但是他觉得他跟你的接触他会有安全感，你不会对他造成任何的伤害。你也说到你们两个有共同的经历吗？你会觉得你们是同类人，你们曾经都遭受了很多的一些不善意的一些眼光和对待，所以你会觉得你跟他敞开心扉，或者说你跟他说一下你的遭遇，你的那种状态，他是会理解的，他是会懂得的，他是不会看低你的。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，无论是植物、动物，还是我们人类，其实都是喜欢向阳而生的。所以他那么多的阳光和能量，你一定会向他靠近。我希望有一天你们可以彼此照射进彼此的内心，然后大家都向阳而生，美好的一个未来。好的，祝福你们二位。谢谢你们来了。谢谢老师。谢谢你们到来。这身高吧是遗传，我们老讲命运，这就是命，老天的安排。而且呢，周汝兴活在一个比较重视颜值和皮囊的年代，身高有1.35米，承受的压力比我们想象的要大。他今天到来就证明了一件事儿：虽然他有一个很矮很矮的身高，他有能量。这个世界上吧，有能力的人特别多，有能量的人特别少。我佩服有能量的人，周汝兴真是名如其人。我再给你讲讲啊，他帮你不容易。这我他1.35米，你出门像个小山一样，对吧？他出门全是后背，他看不到更多的风景。他踮起脚尖想努力看到更多的风景，更大的世界。所以蒋毅1.80米又怎样啊，蜷缩在一个阴暗的角落里，你比他有多少机会站起来看到更大的世界？曾经有一个看到更大世界的可能放在你面前，你没有珍惜。直到你的身边出现了一个1.35米的女孩，她是你的星光，她让你站起来。当1.85米的蒋毅站起来的时候，1.35米的周汝兴就能看到2米的风光，他可以骑在你的肩上。所以好的感情，好的相遇，总是在利己的同时完成了利他，总是因为我想过更好的日子塑造了更好的我们。对，你们俩的组合提醒我们，看人不要仅看人的身高和外表，要努力的有点耐心去发现他内心隐藏的善良、温柔和力量。
希望你们俩未来能走得很远很远，去看到更大的世界，营造更好的生活。谢谢你们的到来，祝你们幸福。谢谢谢谢。好，接下来有什么话跟你的女朋友说？谢谢你来了。在一起也三年多了吧，也没给过你什么承诺之类的。其实呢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的，你也知道，我只是不会表达出来而已。谢谢你，今天是想借着这个现场给你准备一个惊喜的。但是呢，等会儿那个东西再给你看。看看是什么惊喜啊。本栏目由三合一新方法养护骨关节营养屋骨比例赞助播出。我呢，以前对你没有过什么承诺，也没具体跟你走过什么仪式之类的东西。现在的话，借着这个，谢谢你来的这个录制现场，也谢谢涂磊老师和三位老师在现场帮我做个见证。我喜欢你，嫁给我吧。我愿意，我愿意。那我们的仪式就用那个最特别的仪式，深蹲嘛，算是爱的承诺啊。从旁边上，从旁边上。好好嘞，标准动作，好嘞，预备开始，第一个，二，三。小将，啊！你放他下来了，放他下来了，放他下来了，放他下来了。我们都在这儿做了见证，以后无论周围的人的眼光有各种各样，你们都要坚信彼此是对方的钥匙。只要钥匙对了锁，这个世界上就没有解不开的缘，好吧？好，就这样，祝你们早生贵子啊！啊，再见。好，谢谢老师。啊，谢谢三位老师。本栏目由三合一新方法养护骨关节营养屋骨比例赞助播出。我们都觉得心里面没有算计的人，能够真的敞开心扉的人，那种真诚，那种信任，我们是无以为报的。我们唯有回报同样的真诚和热情，彼此之间才能够平等互处。希望这两个人能够白头偕老，能够迎来更多的幸福。好，如果你也有对不起或感激的话想要诉说，也欢迎来到这个舞台来分享你的故事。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